斗罗大陆5重生唐三，作者唐家三少。第17章，再吞噬。王延峰为唐三5人引导完风狼变的修炼，就让他们各自回房间修炼去了。等到了吃晚饭的时候，王延峰向王大、王二、王三说道：我想了一下，还是要给你们起个名字，让你们能有属于自己的名字。你们愿意吗？愿意的。王大憨憨地点了点头。王二则是眨了眨眼睛。可以呀。王三在几人之中是最高的，比唐三还要高，却非常瘦，如同竹竿一般。这样好吗？好的。王大瞪了王三一眼。哦。王三似乎有点怕王大，只能点了点头。王延峰道：那就这样，我给你们都想了个名字。王大，以后你就叫王超吧。王二就叫王忠，王三的话就叫王小磊吧。王超开心的道：太好了，谢谢老师，我终于有自己的名字了。王忠眨了眨眼睛，没说什么。他也很瘦，但和王超、王小磊相比，他显得要内敛一些，不是胆怯的那种。他们3个之中，面对那场祭祀的时候，唐三只在王忠的眼神中捕捉到了仇恨，而不是单纯的畏惧。王小磊皱着眉道：我是谁3个字，是不是很难写？你怎么那么多话？就这样了，谢谢老师。王超瞪了王小磊一眼，一副大哥的样子。他本来年纪也最大。唐三，让老师也给你取个名字吧。王超好心的道。唐三摇摇头道：不用了，我就叫唐三挺好的。就这样吧。吃饭。吃过晚饭，各自回屋修炼。王家3兄弟还是需要王延峰亲自去引导，才能进入修炼的状态。唐三自然不需要。令王延峰惊讶的是，经过了他次引导之后，铃木雪竟然也能自行激发血脉进行修炼了。这倒是出乎他的意料。夜渐渐深了，盘膝坐在床上的唐三缓缓睁开了双眼。对面床上，王忠依旧修炼得十分认真，整个人的气息十分平稳。唐三能够感受到，他体内的血脉在律动，隐约之间，身体周围有风元素的波动。唐三悄然下床，眼神变得锐利起来。在5个孩子之中，他年龄其实是最小的。王超已经有17岁了，王忠也有14岁，王小磊12岁，铃木雪10岁，只有他是8岁。生活终于有了改变，至少是安稳的了，不用再担心成为食物。现在最重要的就是提升实力。3年时间，他给自己的也只有3年时间。3年后，就是离开这里的时刻，同时也是报仇的时刻。他看向窗外，风狼镇广场的那个方向，下意识地抱紧了单头。那位他只相处了1个月的妈，死在了风狼族手中，这也注定了他和妖怪族之间，再没有任何转缘的余地。唐三悄悄地推开窗，一闪身，穿窗而出，再小心翼翼地将窗户关好。虽然王延峰的修为比他高，但凭借着他从上一世带来的唐门绝学，他有把握不被发现。唐三悄然前行，步步远离了住处。他没有朝着广场那个方向去，因为他怕自己到了广场那边，看到祭坛下的骸骨会控制不住自己的情绪。他沿着墙边阴暗的角落前行，小心翼翼地隐藏着自己的身形。他之前就来过风狼镇很多次，虽然说不上对所有地方都熟悉，但大部分地形还是很清楚的。
很快，他就来到了一座较大的石屋附近，远远的就能看到那石屋灯火通明，还能听到里面嘈杂的声音。如果用前世的眼光来看，这就是一个酒馆。这个世界上的酒是什么样子的，唐三并不清楚。这里是风狼镇上的风狼们最喜欢来的地方。此时天已经很晚了，但这里依旧很热闹，这也意味着唐三找对了地方。他在阴暗的角落中蹲下，默默地注视着酒馆门口的方向，静静地等待着。或许是因为时间已经很晚了，他并没有等待太久。酒馆内，几个高大的身影勾肩搭背地走了出来。他们的声音很大，却含混不清，明显是有些喝多了。这几个疯狼一边走，一边笑骂着什么。唐三目送着他们走向镇子里，在岔路口，疯狼们分开，各自回家。唐三认准了一个身形中等的疯狼，迅速跟了上去。他轻手轻脚，而对方又喝多了酒，根本就没有发现他。疯狼族从身形上基本就能分辨出修为高低，一般身形较小的，那就是二阶疯狼，身形高大的，就是三阶。特别为壮的才有可能是更高级别的，但在疯狼镇之中，特别雄壮的疯狼少之又少，身高3米开外的，也只有疯狼镇领主一个而已。唐三选定的这个目标是一个3阶疯狼，是疯狼镇上普遍存在的强壮疯狼。唐三快步跟上，悄无声息地来到疯狼身后，右手朝着那疯狼有些踉跄的腿脚做出一个牵引的动作。柔和的玄天功能量以唐门绝学控鹤擒龙之法释放而出。那疯狼脚下一个趔趄，顿时就要向前扑倒。但3阶疯狼身手敏捷，哪怕是在喝醉的情况下，也下意识的双手撑地就要弹起。唐三所捕捉的就是这一瞬间的机会，他飞身而上，脚尖在那3阶疯狼的腰眼上轻轻一点。对狗、狼这类的动物来说，腰部都是它们最脆弱的地方。疯狼是狼腰，原理类似。那疯狼被唐三这一脚踢中腰眼，身体顿时一软，就向侧面倒去，嘴里刚要骂，颈后却已经被唐三的玄玉手捏住，血脉被封锁，直接昏迷了过去。这一系列的动作奇快无比，前后只是2-3秒，这个3阶疯狼就已经瘫倒在地。唐三四下观察了一下，没有什么动静，立刻拖着这3阶疯狼到阴暗处，右手按在疯狼胸口上。经过几年的修炼，对于疯狼族血脉中的风元素，唐三还是十分熟悉的。玄天功力注人对方体内，他立刻就感受到了血脉中风元素的存在。令唐三有些惊喜的是，活着的疯狼的血脉之力比2年前那2个死去的疯狼的血脉之力浓郁得多。玄天功能量进人其体内之后，毫不客气地对这些血脉之力进行了吞噬，与他原本吸收的那部分锋刃能量烙印在一起。2股力量立刻就有了融合的趋势，尽管在融合的过程中有所逸散，可唐三明显感觉到自己的锋刃气息波动变强了，不是锋刃本身强大了，而是那个属于锋刃的烙印变强了。这也就意味着，他用玄天功去转化疯狼的血脉之力，能够转化出更强的锋刃。而最让唐三惊喜的是，伴随着这股能量的容忍，他玄天功的第3重的瓶颈终于有了松动的迹象，似乎就要朝着第4重突破了。唐三仔细地观察了一下这个疯狼，记住了这个疯狼的相貌特征。
唐三并没有杀这个疯狼，得手后迅速离开，返回住处。唐三不是不想杀这疯狼，一个醉鬼睡倒在路旁谁都不会在意，可一个三阶疯狼如果死在镇子里，那无疑会引起骚动，现在还远远不是时候。